好，大家好，我是陈果，你的陈果。我们今天来吃什么？我们今天来吃巴色烤肉。那它在忠孝旗舰店这边有推出吃到饱的活动，那好像只有到4月底而已，所以它就是一个活动期间这样子啊，就是我们去吃吃看它的今天的品质怎么样吧。Go。好，来，我们来说一下巴色烤肉吃到饱。那它有分2个价位，一个的话就是680吃到饱，然后跟一个加200块，等于是880，然后应该是另外要再加一层这样子。它的差别在于880升级之后会有松板猪、酱淋牛五花、葱爆烤牛肉、牛肋条、奶油虾、鱿鱼、韩式辣拌面。那它880的热食啊，就是会多了泡菜 cheese 牛肉炒饭、蛋羹、明太子 cheese 蛋羹、cheese 玉米粒、炼乳烤年糕，这个就是880多的。那原本的话也有热菜，只不过就是680的就是综合海鲜煎饼、韩式辣鸡翅、辣炒年糕、韩式海苔、辣味拌饭、紫菜香油手捏饭、韩式拉面，这些都是原本680就有的。然后刚才就是升级后880，就是可以点多了那几个这样子。那我们等一下先来试一下它所有的小菜吧。那来尝它的辣豆腐，尝看看。也不错，它豆腐也蛮好吃的，然后冰冰的这样子。然后尝一下它的毛豆，它是黑胡椒毛豆，所以可以尝看。它黑胡椒的味道蛮重的哦，腌的还不错。那吃一下它的面麸、烤麸，好吃，就是那种酱菜类的，对我觉得不错。然后够咸够爽，我觉得好吃。那吃一下它的泡菜。泡菜蛮寒的，可是我觉得它有咸哦，那就要搭配的肉跟生菜下去吃，我觉得会比较适当。好，那我们吃一下它的腌瓜，腌的也不错，也是酸酸的口味，这样韩式的豆芽菜跟海带豆芽菜。那也不错，没有到过咸，然后味道也够，我觉得可以。那吃一下它的牛蒡丝，尝看看。牛蒡丝有很重的那个麻油的香味，拿去拌，我觉得蛮好吃的。那比较偏大众口味啦，就是有点甜甜的，然后香香的、咸咸的，这样我觉得还不错。那它另外还有一个蒜头是让你等一下搭配的烤肉下去吃的。来跟大家说一下它的点餐方式的话，就是选3样就是肉类的产品，然后跟一个热食这样子，就是每次吃完然后才能再叫这样子。我个人觉得它一次只能点3份肉片，肉的种类，然后跟一个热菜，我觉得有点限制比较高啦。我不知道它就是分量到底有多大，我们等一下来看一下。因为我觉得以我们比较会吃的人来讲的话，就是3份肉类，然后再加一个就是热食，我会觉得有点少。来看一下，我们现在就是在烤松板猪，然后跟牛五花，然后它油会自动跑到洞里面去，然后我们这边烤完之后，我们就直接放在铁网上面。好，来我们来尝一下它的松板猪，就是要升级过后880才有的，它蛮大片的，尝看看。天啊，好新鲜哦，好吃哎！它肉感超。它那个肉的那个扎实感，我觉得很棒，品质真的不错。对，果然是单点的品质。来，我们来尝一下它的，它880有啤酒畅饮喝到饱，然后是 CASS 的 CAS 的那个啤酒无限畅饮，感觉像是韩国的啤酒，我们来喝看看。哎呦，那啤酒很顺口，我觉得还蛮好喝的，可以哦。那880，然后又可以啤酒喝得到饱，我觉得还不错。可是你喝完啤酒之后就饱了，对。我们来试一下它的猪肉年糕锅，尝看看。
谢，谢谢。哦，它汤好喝诶，它有很重的那个紫菜的味道，然后跟豆芽的味道，然后淡淡的猪肉味。我们尝看它的猪肉好不好吃？猪肉有点咸咸的，我觉得不错。它这个汤头还不错，蛮寒的。啊，我刚才忘了吃它的那个猪肉年糕锅的那个年糕，我们尝看看。年糕这个时候煮的刚刚好，也不会过烂，然后也不会过硬，我觉得刚刚好，有咬劲，然后又有软烂的，我觉得不错。好，我们来尝一下它的松板猪，然后搭配它的大酱。哦，好寒哦，不错，好吃耶！它原本就是单点的品质，然后我觉得这样真的很好吃。我们把那个年糕猪肉锅里面的猪肉拿去沾一下大酱，怎么样？也不错，蛮好吃的。那大酱就是咸咸的，然后有味噌的味道，这样。好，我们来吃一下那个明太子蛋羹。它明太子是中间那一锅这样子，然后里面都是满满的蛋。哦，这分量蛮大的，我们来尝看看。哦，里面有加cheese，也蛮厉害的。它的蛋蛮厉害的，就是烘的刚刚好，然后它没有很烂，然后也没有很硬，我觉得很刚好，没有就是没有到很不熟很滑，然后也没有到过熟，我觉得很厉害。然后搭配的明太子有点咸咸的，我觉得很搭。然后还有牵丝的cheese，我觉得很厉害，好吃哎，真的不错。尾拜呢，尾拜。好，我们来尝一下它的海鲜煎饼，其实也蛮厚的哎，然后蛮大片的。那我们来吃吃看它的原味。它的海鲜煎饼蛮酥脆的外皮，然后里面有很多蔬菜，可是海鲜料比较少。我现在目前咬了2口，没有吃到海鲜，这样再尝看看它的。哎呦！这就吃到章鱼了，还不错，因为酥酥的。那我们加酱，看看酱好不好吃。它的酱就是酸酸的，然后有点辣辣的这样子，还不错哦，整体还不错。可是我觉得它海鲜煎饼如果海鲜料多一点，我觉得会更好吃。我们来试一下它的饮料，也可以点，不过也要跟服务生点。这是可尔必斯啊，就是一般的可尔必斯。对，如果是点880的话，无限畅饮的酒就给它喝下去。那我们来尝一下它的鱿鱼，超大片哎，超大只，这么大只哎，就是其中一球这样子，很大。我们尝看看。还不错，很新鲜呢。它的鱿鱼没有什么腥味，我觉得还蛮好吃。那我们加个胡椒粉来尝看看。哇，加了胡椒盐，更提升它的甜度，我觉得不错。然后我们拿一下鱿鱼去沾它的大酱，我觉得不用沾就很鲜了，它的鱿鱼本身就很鲜，沾了有另外一种风味。好，来，我们现在尝尝它的巴色烤肉的其中一款红酒，尝看看。真的有红酒的香味，好好吃哦！它那红酒的香味超香的，也不会到过多，这样我觉得不错。那我们尝尝看它的人参口味，尝尝看它的人参。
真的有人参的香味，很厉害耶！我真的没有吃过巴色烤肉，我觉得很特别。对，好来，我们来尝一下松叶的巴色烤肉，尝看看它的味道，感觉就是用了很多辛香辣，我尝看看。还不错哎，那个松叶的味道好香哦，我觉得很好吃。我觉得它的调料都还不错。那么尝下一款大蒜的，看有没有蒜头的味道。那烤的有点酥酥的，我觉得才好吃。哇塞，它大蒜的味道好香哦，真的。我觉得它巴色烤肉腌的，我觉得都很好吃哎，品质真的不错。好，我们来尝一下下一款花草巴色烤肉，看看它的花草是不是真的吃得到花草的味道。真的，它每个取名啊，都真的吃得到它的辛香料，我觉得很厉害，很棒。好，我们来尝一下它的咖喱口味的巴色烤肉。黄黄的，有没有看到？可能灯光很难看得出来，尝看看。哎呦，它肉一入口啊，就是那种很香的咖喱的那个辛香料，我觉得很厉害耶。它每个都很强烈，让你知道说你现在吃到是哪一个口味，我觉得很厉害哦。有一些腌肉是真的腌完之后，你烤完之后，你会吃到说，我刚才吃的是什么口味？没有，它这个一吃你就知道这是什么口味，很厉害。好，来下一款我们要试吃的是味噌的，我想它味噌应该味道严重。可以耶，它味噌就是很像外面那个快炒店那个味噌，有没有烤过那个肉的味道，蛮重的。我觉得它搭配的生菜会刚刚好，不然单吃会有点偏咸。那我们来尝一下它最后一款麻辣口味的。它麻辣的那个辣，我觉得很香没有到很辣，可是我觉得它有辣味的那个香出来，我觉得蛮厉害的。然后每款都有特色，我觉得不错。我们来尝尝，好，我们来尝尝就是花草的口味，然后配蒜头，然后生菜尝一下。哦，好解腻哦！它搭配了生菜，然后蒜头，我觉得很解腻。我觉得如果说你一直在吃烤肉，然后太油的话，我觉得搭配的生菜跟蒜头很解腻，我觉得不错，蛮好吃的。好，我们来尝一下它的韩式辣鸡翅，尝一下它的味道是不是很韩式辣？很韩它就是跟我们就是我平常吃的那韩式辣鸡那个炸酱咸酥鸡那种，然后裹辣酱的味道完全一模一样，好吃。它的韩式辣鸡翅居然有附那个瓜瓜，我们尝看看。哦，就是像台湾的姜瓜。那搭配的那个萝卜片，我觉得很解腻，蛮好吃的。好，来我们来试一下它的cheese玉米烧，就是这样一盘。它单点的熟食啊，分量都很大，大约摸大概4个人份。难怪它每一次单点就是3样生的，然后1样熟的，就是怕2个人来真的吃不完。只不过刚好遇到我们真的很会吃，我们来尝尝。哦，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看到？都 cheese！Oh my god， 很厉害的感觉。哦，它那个奶油味很好吃很好吃。然后它那个玉米啊，再加 cheese， 我觉得它味道超棒，很搭。
然后又不会太腻，我觉得很棒。我用烤肉，然后搭配它的韩式泡菜，然后包生菜来吃看看。哦，它的韩式泡菜就是本身比较咸，所以就都很有味，这样加生菜啊、肉啊都更有味这样。好，我们来试吃一下酱腌梅花猪，它酱腌梅花猪超级厚很不怕人家吃，超厚。根本就是猪排等级啊！它就是给你一块，就是外面吃猪排那么大块给你，超厚的，店家超良心的。那这个店家有说，我们鸡腿要先煎熟，再加酱，然后跟那料下去拌炒。来，先把洋葱啊跟就是酸啊，他们先爆冲一下，稍微炒一下，让它香香的这样子。哦，有洋葱爆炒的那个香味，不错。然后稍微爆炒一下，然后我们再加它的独特的酱料，等我一下。哦，等它炒完了，好香好香好香。我们来尝一下韩式葱爆鸡腿排，尝看看，蛮好玩的，自己在那边炒。先吃一下洋葱，果然有炒过，洋葱变好香。那我们吃吃看那个酱下去炒的鸡肉好不好吃？很好吃。这个萝卜，然后它本身就是烤完会有油脂在，然后它是用萝卜下去清卤面，所以你看很好玩呢。它就是帮你把这个油脂有没有推到旁边去这样子，所以你每次只要一烤完，你就可以拿来推一推这样。还有我们刚才炒过的那个葱段，好小哦，有没有？这样就很干净了，有没有？超干净。当然，假装这里没有东西。店家很贴心，它就是在奶油白虾那边旁边又放了一个夹柠檬的，就是夹下去那个汁炸出来，就是这样子，这样拧一拧这样子。让虾子的鲜味又更提升。来，我们来吃一下它的奶油白虾，蛮大只的，不小只，看看。那个蛮新鲜的哦，它肉蛮 Q 的，蛮扎实的，我觉得蛮好吃的，可以。然后搭配了奶油，我觉得很香，可以。好，我们来最后甜点喽，它是烤年糕炼乳，那我们就是给它外皮烤的酥酥脆脆，有看到吗？外皮很酥脆，我们沾炼乳尝看看，炼乳怎么样？就是沾好沾满，有没有？好好吃哦！它外皮很酥脆，很像米饼那种，因为它年糕，所以用米下去做的嘛。然后外皮很酥脆，然后里面很黏密，我觉得很好吃诶，好吃。哦，它的烤年糕很厉害诶，再加炼乳超级微，给它沾满张的嘛，你看，哦不得了不得了，外皮好酥脆，好好吃哦。好，我们来说一下八色烤肉吃到饱的用餐心得。我们今天点的是880加一层，这样900多块。我个人认为，我觉得如果你要来吃，我觉得就只是上880吧，因为它有海鲜，然后又多了很多热食，然后又多了鱿鱼跟虾子。如果你今天没有加那200块的话，本身就只有肉，就是猪肉跟鸡肉，就很腻。那如果加了200块880的话，它有牛肉，然后又有海鲜、肉鱿鱼这样子，我觉得很棒。然后还有多了很多热菜啊，比如说刚才的明太子cheese蛋，我觉得很好吃。然后cheese玉米粒，我觉得也很好吃。然后炼乳烤年糕也很好吃。然后啤酒又可以喝到饱，我觉得很滑。那我个人很喜欢，我今天吃下来我觉得很好吃，每一样都是经典，然后每一样都好吃，没有雷的。服务人员的态度非常非常好，我很喜欢他们的感觉。对，整体之下我觉得非常推。那它这个活动啊，它680跟880这个活动啊，就是到4月底。
可是我刚才问服务生，他们是跟我说，以后还会有880的，等于是680没了。所以你们要来吃的话，如果就是可以接受880的这个价位的话，那我们就来吃，我超推。如果满分10颗星的话，我个人会给他8颗星，我觉得很推哦。那今天的结尾就到这边了，我是陈果，你的陈果，欢迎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，谢谢你们哦，拜拜。